位小朋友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制作单元是 Q 奖动物肉粽香包。首先需要准备的材料有粽子打孔本体布织布、动物头部布织布、各种动物五官配件布织布、缎带、琉璃珠、塑胶针、毛线和挂绳。所需要制备用具有保丽龙胶、填充物、剪刀。首先呢，我先从材料包里面拿出我们的本体布织布。所谓的本体就是旁边都有打孔的。那我们就按照形状呢，先把它对好。对好以后，拿出我们的毛线，还有我们的安全塑胶针，把它穿过去，拉出一小节。这样子可以让你方便握着，不会掉线。之后呢，随便从一个孔穿出来，拉到最底，留下一小段，待会要打结来用的。然后呢，就按照同样的方向把它穿出来。如果是从下面上来，就是从下面上来；那如果是从上面下去，就是从上面下去。那穿个几个洞以后，我们来观察一下。旁边有这样子的线圈，就表示你缝的方法是正确的哦。那拉的时候不要拉得过紧，以免你的那个香包的边缘会变得非常的不好看哦。那用这种方法呢，我们就这样子缝纫它。那我们现在呢，缝到剩下最后一点点的洞口的时候呢，拿出我们的棉花填充物，我们将填充物呢先把它撕一撕。量不用很多，一点点就够了，尤其是可以让你很蓬的棉花，一些些就够了。那我们就把洞先打开，把棉花一些一些的塞进去。看我没有塞很多哦，它就已经蓬蓬的了。那塞好以后，我们再用原来的方式把它缝起来。好，到最后一个孔的时候，我们刚好留一条线嘛，把它打结。打个死结，然后呢就可以把它剪掉了。剪掉之后呢，如果你怕说它的这个你打的结会脱落，我们可以在结这边上一些胶，让那个结可以更牢固。那刚刚因为有填充棉花，所以我们必须把它揉一揉，把棉花散开。接着呢，我们拿出红色的莉莉安线。一样，我们用我们的塑胶针作为辅助。我们找出我们粽子最尖的顶部呢，那个孔把它穿进去，拉出来，塑胶针就可以拿掉了。然后将两个尾端对齐，对齐好以后就可以打个结。这样我们的红色挂绳就会牢固咯。再来拿出我们的缎带，一样的，再拿出我们的塑胶针，将缎带穿过去，拉出一点点，握着。然后呢，找出红色线的下面这边这一排，中间的位置把它穿过去。掉的时候没关系，不用惊慌，把它拉好之后把它穿过去，拉出一小段出来。然后把那个线对齐之后呢，在下方打一个结。打结的目的呢，是让它不要脱落。
好，打一个结也可以，或者你打2个再打1次也可以。如果你说你怕你等下穿珠子不够长，不要再打的话，你也可以跟刚刚一样上一点胶，不用上过多，一点点胶让它点住，让它到时候不会乱跑就可以了哦。好，胶上好以后呢，我们要进行下一个步骤，就是拿出我们的珠子。你可以先拿出2颗，以免等一下珠子跑不见。2颗，拉出其中一边的缎带，把它穿进去，一边2颗哦。可以把线折起来再穿，比较容易哦。或者是说，你可以在下面点一点点保丽龙胶，再来穿也是可以的。怎么点呢？就是稍微点一下，然后呢把它搓起来，就是把它粘起来，变成硬硬的，之后就可以把它好好的穿过去咯。这是一个小秘诀。好，穿进去之后呢，在底部多打几次的结，让珠子不会跑出来。像这样子，那我们刚刚稍微点胶的部分就可以用剪刀把它修剪掉，这样子就不会很丑咯。另外一边也是相同的做法哦。现在呢，我已经将2边的珠子都串好了哦。再来拿出我们包装里面的动物的配件，我们先拿出头部，我们要将头部呢贴到那个粽子的上面，然后我们来上胶，把它粘贴起来。接着就可以将配件把它贴上去它的脸部。我先将配件呢拼起来，让你看看它拼起来样子是怎样哦。现在看到的样子呢，就是将我们这一只兔子所粘贴好的、拼贴好的样子。那我们把位置都找到以后，我们就可以一一的将东西都把它用保丽龙胶把它粘贴固定了。那我们这款香包呢，总共有3种不同的款式，另外2种的款式呢，我会放到影片的最后面给小朋友看它完成的样子哦。我们将配件一一粘好以后，这样我们的 Q 奖动物肉粽香包就已经示范完成。接下来就可以在我们的影片后面呢，观看另外2种的完成品的样子哦。那小朋友们，下次再见喽！